今天呢，我来到了一个重庆比较有市井气息的地方啊，就是解放碑旁边一个菜市场。顶着炎炎的烈日给你们拍车啊，是什么车呢？是两辆车。这两辆车呢，第一是比较家用啊，第二呢就是比较高级啊，他们就是全新的宝来和速腾。好，我们先看这辆全新的宝来啊，这款车呢作为一个改款车型，它主要改变的是一些细节方面的东西啊，比如说第一点，它的中网的这个格栅和现款车型是有所不同的，现在的这个格栅呢显得会更年轻一点，同时它整个大灯的造型呢也是和现款车型有所区分的。然后呢，车身侧面呢有几个点可以说，第一个点就是这辆车它的轮毂样式和现款车型是不一样的，它增加了这款轮毂的样式啊，当然可能也就是顶配车型有啊，这个轮毂样式呢可以让整个车侧面显得更运动。然后第二点呢，就是它侧面的翼子板上有这个宝来的英文标识啊，这个标识啊我觉得特别显高级啊，毕竟大众是一辆比较高级的车型嘛，对吧。然后第三点就是我们打开它的油箱盖啊，这一辆宝来呢它的顶配是 1.4T 车型，但是它主销的是 1.2T 车型，不管是 1.4T 还是 1.2T 的车型，它的推荐油品都是95号汽油啊，所以在现在95号汽油已经奔向10块钱的这个年代，这个车后期的这个使用费用或许会有一些高啊。最后一点呢，就是这辆车车身尺寸，它相比于现款车型的车身尺寸是有所增加的，它的长宽高呢分别是4681毫米、1815毫米、1478毫米，然后轴距呢是2688毫米。它相比于凌派来说，它的尺寸是要比凌派稍微小那么一点点的啊。然后我们来到车尾，车尾它的改变同样是尾灯的造型啊，其他方面其实和现款的宝来其实差别不大。这款顶配的 1.4T 车型，它的预售价格已经达到了142,900，所以我就想问问你们，如果这个车上市之后，它的价格在140,000左右的话，你们觉得它还香不香？当然先别急着下定论啊，我们现在坐进它的车里，看看它车里到底有什么感觉。这车车内可以看到，它中间的这个仪表盘换了大众最新样式的这种家族式仪表盘啊，显示清晰度你可以参考全新的速腾。中控这块屏幕它虽然现在是不能点亮的啊，但是它里面集成的也是大众最新的这套车机系统。我现在不敢确定的是这个车顶配它会不会支持 CarPlay 啊。好，聊完中控这些改变啊，我们来聊一下它这个座椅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车的座椅给了我惊喜啊，就是我很难想象到在一个 A 级车里面它的座椅的包裹性竟然这么好，我真的觉得它这个座椅的包裹性比第八代高尔夫还好，也有可能是这个目前这个座椅调节的角度问题啊。那么既然它的后排空间增加了嘛，对不对，我们现在就去它后排看一看它空间到底有没有实质性的变化。我们现在来到全新宝来的后排啊，这辆车啊它增加了车身的尺寸，然后整个后排的空间方面我觉得还算可以，然后我如果说很慵懒的坐的话其实也还是可以啊，但是你如果很慵懒坐的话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，就是坐垫啊对你大腿承托可能会有一些不足啊。然后同时你作为一个前驱车，你后面给我来这么大鼓包，我觉得确实对这个中间乘客的舒适性会有一些影响啊。啊，最后呢，来聊一下动力吧。这款车刚才也说了，这个顶配车型配的是 1.4T 的发动机，它的主销车型配的是 1.2T 的发动机。那台 1.2T 的发动机呢，最大马力是116匹，然后这一台 1.4T 的发动机最大马力呢是150匹。你要问我哪款值得推荐呢，我觉得你们去买那个 1.2T 的那个低配啊，就那个次低配，就是手动挡上面的那个配置，我觉得是很划算的。因为呢它的这个预售价格124,900好像，对，如果真的上市了然后到店了可能还会有一些折扣，那个时候你买这辆车其实我觉得还算是比较划算的。但是还是跟你们聊的那个问题是什么呢，就是在现在的这个10到15万的家轿市场，不仅有很强的国产品牌车型，而且还有很多产品力更强的合资品牌车型，不管是 A 加级的车型，还是包括有些 B 级车已经卖到了这个 A 级车的价格。所以这款宝来如果你只跟它这个标准 A 级车比的话，其实它的优势我觉得就是外观更年轻啊，整个内饰也变得比较符合时下的潮流。但如果说你要比省油的话，确实那台 1.2T 的机子我没有怎么接触过，所以这台车它真实的油耗表现到底怎么样，等我们拿到试驾车之后再跟大家聊。现在呢我们去旁边看看这辆全新的速腾。好，现在呢看我旁边的这辆全新速腾啊，
但速腾整体的轮廓是没有变化的啊。它变得在哪儿呢？和那辆宝来一样啊，它变的是中网和大灯啊。这个中网的造型和现款车型是有所区别的，同时呢，它的轮毂也和现款车型是有一定区别的。那之前呢，我看官图，那官图上有一个轮毂的造型是和上一代 CC 的顶配那个轮毂造型基本上是很像的，所以我觉得如果买这辆车的话，一定要选那个轮毂，那个轮毂真的是很帅呀。现在我们去车尾看一眼。由于呢这辆车摆放原因，所以我现在只能坐在这里跟你们聊啊。这辆车后面的造型呢，其实也是这个尾灯和现款车型是有所区别的，它尾灯里面多了一些这种线条啊，看上去更有立体感，同时夜晚的辨识度很高。好了，现在坐进全新速腾的车里。这个车呢和那辆宝来基本上没有太大的区别啊，包括方向盘，包括中控屏啊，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但是液晶仪表的这个样式是不一样的，它的液晶仪表整个档次感要比那辆宝来要高一点。同时啊，这两个车的挡把也都是一样的，他们没有采用第八代高尔夫的那个很精致的小挡把啊，而是用了这种传统的机械挡把啊。这个挡把其实喜欢开车的人呢会觉得很有这种驾驶感，但是相比于第八代高尔夫的那个精致的小挡把来说，我觉得这个还是不够精致啊。但是呢没办法，是吧，整个大众嘛比较高级嘛，对不对？接着呢，这个车它整个的车身尺寸啊，就车身长度是增加了38毫米啊，轴距呢是变化不大。它整个产品力我觉得相比现款来说，就是改变了这个外观的样式，同时这个加入了大众全新的这种家族化的一些设计啊，其实整个产品力和老款车型相比是有一点点提升啊。但这辆车的卖点在哪里呢？这辆车的卖点是它除了 1.2T 和 1.4T 的发动机以外，它还会引进大众的那台代号为 EA211 EVO 的 1.5T 发动机啊，最大马力是160匹，所以这应该是一汽大众旗下第一款搭载 EA211 EVO 发动机的车型啊。所以由此也可以见得，这辆车不仅在老百姓心中的这个地位比较高，而且在一汽大众的这个体系里面，它也是一款比较受重视的产品，所以呢它才是第一个配备 EA211 EVO 发动机的车型。最后呢来跟你们聊一下这个车它值不值啊。这辆车它公布的预售价格是12万7千9到17万2千9的这个价格区间啊。它的低配车型呢是 1.2T， 其余呢都是 1.4， 顶配呢可能会是那台 1.5T 啊。但是现在同样有一个和宝来一样的问题啊，就是目前所处的这个价格区间里面有很多产品力也非常不错的车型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辆速腾在面对其他的一些车型竞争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目前来看啊，压力是比较大的，不仅要面对一些国产品牌车型的竞争，还要面对比它更高的一个级别，因为有些 B 级车的价格已经跟它一样了啊，所以它还要面对比它更高一个级别的车型的这个挑战。当然我觉得速腾这个车在国内老百姓的心目中，老百姓还是很认这款车的，所以呢这辆车经过一个改款之后全新上市，它会不会继续赢得国内老百姓的喜爱呢？那就要看它上市之后到底能不能给我们一个很有诚意的价格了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雷师傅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